下面我们来讲一些这个 LDP 的这个高级一点的 feature 啊，我们先讲第一个，第一个叫什么？叫做 LDP 和 BGP 的交互。我们前面讲 LDP 为这些路由分标签，都确实是为什么路由呢？ IGP 的路由，从来没有说为 BGP 路由分标签。但是 LDP 实际上对 BGP 的作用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看啊，现在我们再回到我们原来讲 BGP 里面的一个叫什么呢？叫做 Transit 的 AS， 对吧？在 Transit 的 AS， 你要解决这个路由传递的问题，你就要确保每个节点都要有什么 BGP 的条目，对吧？就要求每个节点都要去运行 BGP。然后呢，由于有 IBGP 的水平分割，你又搞了什么路由反射器，又搞了什么联邦去解决这个内部的这个 IGP 路由传递的问题，搞得很复杂。但是现在我们的 LDP 一出，很多事情就变得简单了啊。比如现在是一个 Transit 的 AS， 对吧？那么这儿有一个路由器，这儿有个路由器，那么这中间也有路由器。好，那么这假设这是 AS100，对吧？好，那么这边呢是 AS200， 那么这是 AS300。 好，那么现在如果 AS200 要去访问 AS300， 要求这个路由器2上面必须要有300的路由吧，对吧？你才能转出去啊。这个是我们传统的什么 IP 转发嘛，对吧？那现在我们在想，如果这是一个 MPLS 域，那么这个时候它对数据包的转发只需要看什么？只需要看这个标签就可以了，根本就不看 IP 包。那也就是如果说我这个 R2 上面并没有 AS300 的一个路由，但是呢，我如果能把去往 AS300 的路由根据这个标签转换能把它送出去，那这个时候2要不要路由就无所谓，对吧？ OK， 在有 LDP 的环境里面我们可以实现这一点。那么既然我用标签做转发，我不需要路由，那这个时候我的 R2 我连 BGP 都可以不用运行的，对吧？好，那么这个时候谁和谁去运行 BGP 啊？一和三去运行 BGP 协议。好，关键是你现在要实现的一个目的是什么呢？要 transit AS 非 ASBR， 这是 ASBR 对吧？这也是 ASBR， 要让这些非 ASBR 要形成我们相应的这个标签转发表象，你才可以这么做。可以的，我们来做一个实验看一下啊，然后我们再来分析一下。现在我们把我们的环境改造一下，我们让 R4 在这个 AS400， R5 呢在这个 AS500， 然后把 R2 和这个 R4 我把它断掉，然后我们的这个 R1 R2 R3 这个在这个 AS100 里面，对吧？然后这个时候一和四这个建议 BGP， 三和五建议 BGP， 二不要去运行 BGP， 对吧？我们做一下这个实验。二上面的 F1-1 下档，然后 R4 好，我们先去 R4 上配。R4 呢，首先呢，我们把它的 F0-1 口就不要去运行
OSPF 了，对吧？就不要去运行什么 Reverse IP 了，对吧？然后在 R1 上面 F0 杠 echo 也不要去运行 OSPF 了，也不要去运行 Reverse IP 了，对吧？好，然后在 R4 上我们去配 BGP 是400，然后是 label 是什么 14.1.1， remote S 是什么呢100，然后呢我把自己的还回口通告进去，对吧？然后在 R1 上面100，然后是 label 是 14.1.1.4， remote S 是多少呢400，然后是 label 是 33.1.1，remote S 是100，然后是 update loopback 0，然后是 mail， 然后在 R3 上面 interface F0 杠 0 no IP OSPF1 区域0，原来就没有运行 MPR10 是吧？然后是 router BGP100， 然后是 label 11.1.1， remote S 是100，update loopback 0，然后是 mail， 然后是 35.1.1.5， remote S 是500，然后 R5 上面interface F0 杠 0 no IP OSPF router BGP 500 neighbor 是 35.1.1.3，remote S 是多少呢100，然后我们再把它的还回口55.1.1通告进去，修 IP BGP 没学到 R4 上是有了，学到了。学到了，是的，五的还没来。好，现在四五学到了四的，四呢也学到了五的，对吧？咱们现在看拼通不通，55.1.1 source loopback 0通了，对吧？好，那我们现在去，因为现在路是走的这个41235嘛，对吧？那么二刚才是没有运行 BGP 的，对吧？那么在二上修 IP root， 我们看是没有55和44的路由的。那么怎么样，究竟是怎么样去过55和44呢？我们在这个上面去 trace 一下 55.1.1.1 source loopback 0口。好，大家看，大家看到有好玩的地方了吧？好玩的地方在什么呢？就是说这个数据包是走这样过去，但是二这一跳呢没有，原因很简单，就是二上面没有这边的路由，对吧？没有这边的路由，没有这边的路由的话，我 R2 虽然产生了一个错误的报文，但是我并不能把这个错误的报文送达产生错误的那个源，对吧？那这个数据包四到一，一又是怎么样去往这个五？一肯定，我看在一上面，在 R1 上面，我们看，比如说它的 IP root， 然后 BGP， 那么它要去往55。下一条是什么？33，对吧？然后呢，他现在要去往33，就是修 IP root OSPF， 啊不，修 IP root。如果要去往33，下一条是多少呢？是 R2 这边出去，对吧？那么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数据包肯定是传给2了，但是到2的时候，一定是带了一个标签。这样才能被转出去，对吧？没有带标签 ，R2 肯定是出不去的。
好，那么究竟是赋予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标签呢？现在从我们这个地方来看的话，也算是从什么 IP 域进到 MPLS 域，对吧？我们讲从 IP 域进 MPLS 域查什么表呢？查 CF 表。我们看那 CF 里面有没有这个东西呢？现在是要去往哪儿呢？我们看去往 CEF， 在 CEF 表里面确实又打了一个标签是多少呢？202，对吧？进到 MPLS 域。那么在 R1 上面，我们去修 MPLS LDP 的 banding， 我们去看202实际上是 R2 为33的这条路由分的一个标签，对吧？那么33这条路由正好又是 R1 去往这个55这个 BGP 条目的下一跳，那么这里面就可以得结论了。结论是什么呢？在我们的 ASBR 上面收到了一个数据包，这个数据包的目的地是去往一个 BGP 条目的，对吧？那么这个时候会给它打上一个标签，打上的这个标签是什么呢？是 BGP 路由下一跳的标签。这样的话就可以在穿过这个 MPLS 域的时候走的这个 LSP 通道实际上是什么？去往下一跳的一个 LSP， 对吧？好，那么这地方我们再来提一个问题。现在我们的 R1 和 R3 是用环回口零来建的，对吧？环回口零来建的邻居关系。那现在我们的 R1 和 R3 如果说我们用这个直连接口，就是说用这个接口和这个接口来建这个 BGP 连接，这个地方有没有问题？好，这个地方是有问题的，原因是什么呢？你现在到了 R1， 你的下一跳是这个网段，对吧？这个网段你必须要得到一个 R2 分的一个标签， R2 为这个网段分的标签是什么呢？是它直连路由分的是一个什么 POP 标签。那么也就是说在 R1 这个地方会跟它压一个什么空标签，空标签实际上就是不压标签，对吧？不压标签，这个数据包就会到什么？到 R2， 就是一个裸的 IP 包。这个时候 R2 一看这个数据包的目的 IP55 我不认识，对吧？那就只有把什么？只有把它丢掉。好，这样呢我们就把这个 LDP 和这个 BGP 的这个交互呢我们就讲完了。我们那个明天继续讲 LDP 的一些 feature， 还有好多了。估计还要讲最少1个小时。